老黑一美子一答，给大家这边的养黄问题啊。第一个，周伯说，你看看这个蓝雪，叶片有点发黄，不健康。其实你可以换一个略大一号的盆，然后适当的给一些肥料，多晒晒光照老花蛹。你像很多的时候这了那了的，他说这个追肥了用花衣啊，这了水干了浇这了那了的，很多时候因为空间不够。你就比方说我大舅子，你给他关笼子里边，你说啊，我也给他吃饭了，我给他吃排骨了，你看他怎么不欢死。尽量的给足一下光照，这个花蛹肥料坚持用就 OK 了。下个周宝，我认识你不是很久，这个广西三角梅长得很旺盛，就是不开花，你有空去云南玩一玩，离得也近，云南的三角梅天天开。你们广两广地区光照不够啊，臭宝。你要是说，我跟你说要行黑心商家的，要讲没良心的，我就卖给你一堆肥料，那没用，就是缺光，不用讲那些个，就缺光。你像这种的话，有条件的话哈，你买那个国光的矮樟树，这么一小瓶，农资店估计就两块来钱，喷上一些，浓度别很高了啊，别超过1000倍就行了，稍微稀了点，兑到壶里边喷一喷，然后有条件的话呢，你再上点磷酸二氢钾，应该就会开。话说老潘，你为什么让他用矮樟树？因为它缺光了，它就老是想着长，用点矮樟树抑制一下，多少有点光照，它就爱开花，明白了吗？老师，这个栀子花需要修剪吗？这个剪不剪都行，现在没必要，你就大阳光、大水、大肥伺候它就行了。最近7天下雨，你修剪的话，把那种很弱的枝条、你不喜欢的枝条剪掉就 OK 了，其他的留着，好吧？没必要动，尽量给足光照，给上一些肥料。下个臭宝说，老花衣老师帮我看看这个怎么了嘛，小病小灾的，它就一两个叶子上有那种小叶孔，这个就问题真的不大。你就非得追究原因的话，你像这种一般呢，就是小虫子咬了一口啊，或者硬伤啊，这个都不影响，就跟人一样，谁还不长个麻子，谁脸上不长个小坑啊，还不有个小酒窝呀、是吗？没事没事，正常养护就行，这个养得蛮好的。下个臭宝也是问，这个是桂花，这个桂花的胶边是这种发黑的胶进去的，这个还是有点闷根，你用的盆是瓷盆，有点像咸菜缸腌咸菜一个道理啊，所以说呢容易闷根，它就出现了发黑的胶边，浇了水以后它不通透，就出现了积水沤根，明白了吗臭宝？现在这个情况怎么办？用杀菌药，好吧，有条件的话可以翻一翻盆，你别老是用缸啊，用那种盆养。你看我们棚里面养任何花呢，你看这个花盆底部它都很透气，看到了吗？都很透水，明白了吗？所以说一定要保持一个良好的排水透气，用小黄二号配合翻盆水，最好是有条件再翻翻盆，换个排水透气的。你要是真喜欢这种比较有中国风的，你可以用这种盆，就那种瓦盆，你看到了吗？你要有钱的话买地老马，没钱的时候买陶盆，就透气性会更好。下期呢再回答你们的问题，有问题呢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，最好是带一个图片，着急的话也可以问我们家客服啊，老花医就4-6-1，给大家免费的解决一些养花的问题。记得点个关注啊，每天给大家分享很多有用的养花知识。我是老花医，养花最专一，拜了臭宝。嗨嘿嘿嘿嘿。